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聚力科技最新研发的纤维轮抛光机吧。大家看一下啊，首先拉链进去有一个双带保护系统，主要是把那个打结的缺带的拉链做一个报警处理。过来之后，然后先做一次的压平，然后静待抛光。哎，这里有24个抛光纤维轮抛光哈。抛光完之后呢，出来一个就是有一次脱带，一次张力控制，主要是为了解决那个拉链过紧的问题，然后进行第二次的抛光。于是这个是反面抛光，抛完呢就出来，直接就出来了 ，OK 了。这个抛光系统里面哈，它是进行两次抛光，第一次正面抛，反面抛，出去之后再进来一次的正面抛，反面抛，是这样子的。我们的抛光系统呢，它是有一个自动调节功能哈，终身免调节。有个很好的维护功能，工人只需要直接换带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再调节那个抛光梭的。下面呢，我们来演示一下。看一下那个拉链的效果，抛得非常的光滑，很平滑的。现在这里反光有点严重哈，但是基本上还是可以看出那效果。不错的效果，不错的。